菜齐了，不用点了。你好，我要加一道雪棉豆沙。我说不许点就不许点！徐楠，你真把自己当盘菜了！徐楠，快住手！你个疯女人！你知道我是谁吗？听好了，我爸是江玉明，天悦集团的江玉明，他是公司的最大甲方，连老总白继伟都得对我客气3分。你敢跟我动手，信不信我一句话就把你这月的销冠取消了？我还要让整个行业封杀你！我亲舅舅江玉明母胎单身40年，他什么时候背着家里生出这么大个女儿？怎么害怕了？像你这种靠脸蛋拿业绩的捞女，让你参加聚会，我都怕污染空气。你也配点菜？靠脸蛋儿？我起早贪黑做方案，一天8小时在工地上吃土，晒得亲妈都不认识。他竟然说我是靠脸蛋儿！江允，嘴巴放尊重点，我靠的是实力拿业绩，我的能力全公司有目共睹，你没资格说3道4。你公司聚餐又不是你个人请客，我不配点菜，你更不配。难怪一进屋就闻到一股臭味，原来是你在这满嘴喷粪。怪不得他之前……去，给我接杯咖啡。你要是敢让我给你道歉，我就让你滚出公司。最后还是公司给报销了医药费。当时我就想路见不平，可是被同事们拦住了。我还纳闷同事们怎么都敢怒不敢言，原来全被他这个江玉明女儿的头衔给震慑住了。徐楠，你不用跟我逞口舌之快。你知不知道公司没有我爸的支持就得破产？我告诉你，今天聚餐我就说了算，我说不让你点，你就不能点。你算个狗屁啊，也敢跟我猖狂！你今天敢点一道菜，我明天就让你滚蛋。女士，这菜还点吗？点。我还就不信邪了，我一笔项目给公司创收上千万，一道菜我还没资格点了。都嚷嚷什么呢？公司聚餐不是让你们来吵架的，怎么回事？白总，您可算来了。徐楠他不仅乱点菜浪费公款，还仗着资历老动手打我。您看我这脸。徐楠，你也是入职1年的老员工了，不知道勤俭节约是公司宗旨吗？白总，是他先。江允这么做也是为公司考虑，少吃一道菜能馋死你吗？你动手打人就更不对了。现在你立刻向江允道歉，并赔偿1万块精神损失费，这事儿就算了结。白总，您确定要让我道歉，还要赔偿？楠姐，你别硬杠啊！江允真是江玉明的女儿，咱们惹不起的。白总现在全指望江允把跟天悦的合作谈下来呢。他说他爸是江玉明，你们就信？他是带着户口本来入职的。千真万确，入职那天好多人都看见了，是江总亲自开车送他来的。这不是我舅舅吗？他什么时候冒出这么大个女儿？对不起，您拨打的电话已关机。徐楠，你别后悔，我一定会让你为此付出代价。获得本年度最佳员工奖的是江允。哎，这获奖感言怎么是徐楠的？啊，徐楠，这怎么回事啊？请问领导，评定销冠的依据是什么？我这个月项目总额超过10个亿，为公司创收上千万，利润额断层领先第2名500万，而江允一笔订单都没有，凭什么把我的销冠给他？凭什么？当然是因为你那些项目来路不光彩，公司不可能纵容你这种低劣行为，现在只是取消你的资格。你如果再敢用那些龌龊手段毁坏公司声誉，等着你的将是开除。白总，这也是您的想法吗？徐楠，公司有公司的考量，不要为了这点小事影响表彰会。做人要有大局观。大局观？您所说的大局观，就是我全年无休，每天加班到半夜12点，累死累活拿下来的项目，转手成了别人的成绩。就因为他一句莫须有的谣言，您就抹杀我全部的功劳，甚至无动于衷。我请问，这对我来说公平吗？公平？徐楠，别这么幼稚了。这个社会，谁有权利，公平就站在谁那一边。你想要公道，行啊，
那你就找一个有钱的爸爸来给你主持公道。可惜啊，你没有。而我，天悦集团总裁江玉明女儿的身份，能压得你这辈子都无法翻身。他哪来的自信？难道舅舅真的背着全家搞出个这么大的私生女？听说江总有个外甥女，她视如己出，不知这位江萧冠你是否见过？那是我表姐，我当然见过。不过她常年在国外，很少回国，连我都少见。是吗？江萧冠这么高贵，怎么还抢人家的奖金呢？该不会是个假千金吧？徐楠，你别给脸不要脸！撤下你的萧冠是因为你德不配位，而我是凭实力得的。凭实力？你指的是每天上班摸鱼打游戏，午休2小时，5点准时下班的实力，还是你对着电脑一整天 PPT 只打出方案2个字的实力？徐楠，注意你的言辞，这里是公司，不是菜市场，容不得你在这里吆五喝六。别以为曾经为公司拿下几个项目就无法无天了。优胜劣汰是职场生存法则，你要接受被更优秀的人取代，不要在这儿无理取闹。你们以为我想要这50万吗？500万我都不放在眼里，我要的从来只是一份公平。好，我接受。萧冠确实应该留给更优秀的人。员工徐楠利用公款大吃大喝，严重违反公司制度，免去其销售经理职务，停职反省。实习小江允勇于维护公司利益，在实习期间表现优异，现立刻转正，接任徐楠销售经理职务，接手后续项目。艾特徐楠，徐楠铺张浪费，无视公司制度，扣除本月奖金。手写1万字检讨发到群里，全体员工引以为戒。剥夺资格，扣除奖金，还要把我当成反面教材立威济逃，真是欺人太甚。艾特徐楠，看不见。这是要逼我先在全公司低头认错啊！楠姐别犟了，你就服个软，工作要紧。收到领导，我一定谨记教训，绝不会再点一盘40元的菜大吃大喝铺张浪费。下次公司聚餐，我只喝水不吃菜，账户用不到了，那就全部都注销吧。后来白总以不在其位不谋实事的理由，让我搬去了走廊厕所旁的工位。江经理，这设计方案细节你怎么一问三不知？换徐楠跟我谈。当初是徐楠答应的技术标准，你现在跟我说搞不定，我们要取消合作。徐楠，这几个项目是你跟进的，现在技术上出了点问题，你去协调一下，务必达到甲方满意。白总，您是不是找错人了？我不是正在停职反省吗？停职反省也要工作，公司规定项目一票到底，你跟的项目你就要负责到底。可我已经把所有系统权限注销了，没法跟进。停职又不是辞退，你注销账号干嘛？现在立刻马上给我重新申请。是白总您说的，不在其位不谋其政，我只是听领导的话而已。这样吧，我现在就恢复你的工作，你赶紧去联系那几个客户，千万别让他们终止合作。白总，这种事儿您不该去找那位更优秀的萧冠吗？我一个靠脸蛋拿业绩的捞女儿，哪有这本事？徐楠，同事之间的玩笑话你还当真了？那我萧冠被取消，50万奖金没了，也是玩笑。一盘40块钱的雪棉豆沙被定性为大吃大喝、铺张浪费，也是玩笑。白总，好消息，天悦集团同意注资了。哈哈哈哈，太好了，江云，你真是公司的福星，有天悦做后盾，那些客户得跪着求跟咱们合作。徐楠，你被开除了，现在立刻滚去办手续。好，既然是辞退，我要求公司按劳动法规定给我补偿。补偿？你还想要补偿？你消极怠工给公司造成巨大损失，你等着被公司起诉吧。徐楠，别白费心机了，得罪了我，我会让整个行业封杀你，让你在海城连刷盘子的工作都找不到。好啊，我等着。1年的心血，不靠家里人脉，凭实力帮公司做大，最后就换来这么个下场。楠姐，你这么优秀，去哪儿都能发光。江宇说那些封杀的话，你别往心里去，你肯定能找到更好的。婷婷，你放心吧。封杀我，江宇你还没那个本事。天悦下周跟你们回翔签合同，但我临时要去非洲考察，不能亲自到场了。舅舅，我辞职了。辞职了？是工作遇到困难了，需不需要我出面？
处理？不用，我想回公司负责这个项目。别着急，好戏才刚开场。徐楠，你来干什么？你已经被开除了，这里没你的位置，更无权参与签约。谁规定不是你们公司的员工就不能来？有没有一种可能，我是天悦甲方的人？徐楠，你脑子坏掉了吧？开什么国际玩笑？天悦集团老总是我爸，我才是真正的甲方，我完全可以代表我爸在这里签约。大言不惭说自己是甲方，徐楠，我看你是疯出幻觉了。像你这种只会勾引人的下贱捞女，给天悦做保洁都不配。原来这位就是江总的女儿，谈吐果然不凡，难怪这么有气度。江总的女儿也敢得罪，这女的是不想在海城混了吧？真是没脑子。长得就像狐狸精，指不定是在哪家当惯3的。这身衣服怕也是捞来的吧？就是，哪像江小姐，一看就是受过高等教育的大家闺秀。保安，把这个满嘴谎话的贱货给我撵出去，别在这脏了大家的眼！现在立刻马上进行签约仪式。江允，没有这个，你拿什么签约？那是江总的私人水晶印章，传闻那枚印章价值连城，是江总身份的象征，除了他本人谁都没给过，怎么会在这个女人手上？现在我宣布，天悦集团正式取消与汇翔公司的一切合作签约。徐楠，你算个什么东西？也敢代表江总发号施令？白总，记性不好是病，我刚才不是告诉过你们了吗？我是甲方。徐楠，你怎么会有我爸的印章？你到底是从哪儿偷来的？你这个低贱的员工，凭什么替我爸做决定？就凭江玉明是我的亲舅舅。他说江总是他舅舅，那他跟这位江小姐应该是亲表姐妹啊。既然是表亲，怎么可能当面都不认识？这里面肯定有一个人在撒谎。来参加个签约会，竟然能撞见真假千金的戏码，这海城的天要变了！不可能，他在撒谎！我表姐明明一直在国外，她如果回国了，我这个当妹妹的怎么可能不知道？你们别被这个女人的演技骗了，她叫徐楠，以前就是我们公司最底层的销售，因为平时好吃懒做，毫无作为，早就被白总亲手辞退了。她这是典型的打击报复，故意拿个地摊上的假章来搞破坏。保安，你们还愣着干什么？快把这个疯女人给我赶出去！我以汇翔公司老总的身份担保，徐楠肯定是假的，他在我们公司打杂1年了，整整1年。各位动动脑子，如果江总真是他舅舅，放着天悦那么大的家业不继承，他怎么可能甘愿在我的小公司里给我打工1年，受这种委屈？各位想一想，江总的姐夫徐家那是资产上百亿的豪门，他外甥女作为唯一继承人，怎么可能像徐楠一样，为了区区50万奖金就在公司闹得斤斤计较？哼！白总说的对，他就是个农村来的土老帽。这种人为了上位什么干不出来？这些保安不动弹，肯定是他花钱请来的临时演员。别演了，赶紧把这个疯女人赶出去，别耽误了我们天悦和汇翔的签约大事。那倒也不一定，万一江总的外甥女就是想隐瞒身份体验生活呢？为了证明自己的实力，好多人不都是从最基础做起的吗？我也是在体验生活，但是我去白总公司实习的第1天，是我爸爸亲自开车送我去的。爸爸就是怕我被哪个不长眼的给欺负了，才专门露面撑腰。如果她真是我表姐，爸爸怎么可能不陪着她，反而让她一个人受这种苦？大家看清楚了，这是我爸爸送我入职时的照片。确实是天悦的江总，这英气错不了。江总可是公众人物，这张脸做不了假。看来这位江小姐才是真的，那个徐楠演的也太过了吧！我就说嘛，表姐妹怎么可能不相识？这女的果然是冒牌货。现在的女孩子真是想钱想疯了，为了上位什么戏都敢演，连江总的家事都敢编撰。你们还不知道吧？他在公司的时候，那个销冠就是靠这张脸蛋得来的。公司之所以辞退他，就是怕他那些烂事儿影响了声誉。看他今天打扮的跟个狐狸精似的，不就是想趁着天悦签约的高端场合，再勾搭几个有钱男人吗？徐楠，你要是还有一点羞耻心，就赶紧滚蛋，不然别怪我待会儿对你不客气。没错，各位听听，这种女人的投诉电话都快把我办公室打爆了。徐楠，我白继明经营的是正规公司，不是让你搞那些乌烟瘴气的拉皮条勾当的。你简直太无耻了！这小姑娘看着挺清纯干净的，怎么背地里干这种暗撒事儿啊？真是知人知面不知心。我对她有印象，我们公司上个季度的项目就是她拿下的。当时我就觉得纳闷，这女人确实很有手段啊，把我们那个老总迷得晕头转向，签合同的时候连底线都不要了，主动让利3个点。现在的小姑娘都想走捷径，长得确实有几分姿色，倒是挺会利用资源嘛。呸！
说的好听叫资源，说白了不就是靠那个赚钱的吗？下作。天悦这么规格盛大的签约会，怎么能允许这种不三不四的人入场？简直是拉低了咱们在场所有人的档次。徐楠，听见大家怎么说了吗？赶紧滚，别站在这脏了天悦的地板。像你这种骨子里就低下的人，给我爸提鞋都不配，还敢在这冒充我表姐私作假章？你真当法律是摆设吗？你再不滚，我立刻报警抓你！对，报警！这种商业间谍加惯犯绝不能姑息，一定让他尝尝牢饭的滋味，看他以后还敢不敢出来坑蒙拐骗！真是被这群人的无耻打败了。造我的黄谣我还没报警，他倒是先恶人先告状了。他到底哪来的自信？难道真的不怕身份被拆穿后的后果？江云，你确定要报警？怎么，现在知道害怕了？想私聊也不是不行，只要你现在当着这么多人的面跪下向我磕100个头，再大声公开承认是你冒充我表姐伪造印章，我或许可以大发慈悲，考虑不报警抓你。光下跪还不够，你冒充我表姐，严重损害了我爸和天悦集团的名誉，这笔账不能就这么算了，你必须赔偿我100万精神损失费，少1分钱都不行。100万？江云，你这张嘴可真敢开啊！你口口声声说是我舅舅江玉明的女儿，可海城商界谁不知道我舅舅江玉明至今还是单身？我就想请问，我舅舅母胎单身40年，他哪来的你这么大个女儿？难不成是从石头缝里蹦出来的？对呀，刚才光顾着看真假千金的热闹了，咋把这茬给忘了？江总明明一直是黄金单身汉啊！不对吧？兴许人家是隐婚生女呢。江总那个人向来低调，说不定是为了保护家里的妻女，才一直没对外曝光，绝对不可能隐婚。那些狗仔恨不能天天住在江家大门口守着。江总要是真结婚生了女儿，还都这么大了，怎么可能一点消息都没透露出来？我看啊，搞不好是私生女，生母肯定是那种上不得台面的货色，所以江家才这么久都不肯承认她的身份。才不是呢，我不是我爸的私生女，我就是我爸名正言顺的女儿。你们别听徐楠在这胡说八道。既然你这么笃定，那你怎么证明你就是我舅舅的女儿？就凭那一张路人都能拍到的照片吗？还是说你早就知道我舅舅今天因为去非洲考察不能老场，所以才敢这么肆无忌惮地冒充他的女儿，好替你和你的苟且公司谋取利益？你江云，你老实告诉我，你到底是不是江总的女儿？我之前让你约你爸爸出来面谈，你推脱了10几次，不是说他出国，就是说他身体不适。你今天给我说清楚，你是不是一直在骗我？你根本就不是江玉明的女儿。我当然是江总的女儿。白总，你怎么能听信徐楠这个疯女人的话？我爸爸确实很忙，他最近真的在非洲考察，根本抽不出时间回海城。白总，我真的没骗你。你们要是不信，我这里还有小时候的照片，总不能连小时候的照片都是假的吧？看清楚了，这是我和我爸去福利院捐赠时拍的照片。如果我不是他女儿，他怎么可能带我去那种场合？这难道还不足以证明我是我爸的女儿了吗？江总确实非常热心福利事业，我听说他每年都资助大批贫困生和孤儿，确实很有爱心。这样看来，江小姐能拿出这些合影，身份应该是坐实了。谁会拿资助现场照片乱认亲呢？徐楠，听见了吗？我就是江玉明的女儿，你想毁了我，你斗不过我的。今天这合约我签订了，白总还等什么？赶紧签约，别理这个疯女人。等等，江小管，几张路人都能拍到的福利院合影，可说明不了任何血缘关系。既然你说不清楚，那就报警吧，让警察带着医生来做个 DNA 鉴定，好好调查一下，你到底是真千金还是个彻头彻尾的冒牌货。不准报警，绝对不准报警！为什么？你怕了？徐楠，你少在那危言耸听。今天这种高级场合，到场的全是海城有头有脸的人物，报警会引来不必要的非议和丑闻。我是为了天悦的股票着想，为了我爸的名誉，绝不能报警。江小广，你的双标玩的可真溜啊！刚才嚷嚷着抓我的时候就能报警，现在轮到查你了就不能？你以为法律是你家定的，专门为你服务的？徐楠，你这个贱人，你敢跟我作对，看我不教训你这个老女！徐楠，你这个婊子！我是江玉明的女儿，天悦的千金，你竟然敢打我！我看你是活腻了！你说你是谁？我怎么不记得我什么时候有个女儿？我的小公主，你受惊了，告诉舅舅，那个不知死活的玩意儿伤着你没有？谁欺负我江玉明的外甥女了？站出来！完了，是真的，江总亲口承认了。刚才我还骂他是演员，我这张嘴真是欠抽啊！去查监控，从我外甥女进门那刻起，所有伤害过她的人，通通给我揪出来，哪怕只是一个不干净的眼神，一个挑衅的动作，都不能放过。我要他们100倍偿还。江总息怒，我们真的不知道徐小姐是您的外甥女啊，我们都是听您这位女儿说她是假冒的，
才口出不逊的。江总，求您饶了我们这一次吧，我们真的知道错了。徐小姐，对不起，是我老糊涂了，在不知情的情况下出言重伤了您。我愿意拿出100万作为精神赔偿金道歉，求您大人大量原谅我这一次。江总，我们刚才帮腔也是为了维护您女儿的颜面，才不小心得罪了徐小姐。看在我们也是一片好心的份上，求您放过我们吧。他们哪里是真心道歉，不过是畏惧江玉明随便动动手指就能让他们引以为傲的家族倾家荡产。对不起，徐小姐，请徐小姐千万在江总面前美言几句，我们公司真的经不起折腾。王允，我是不是警告过你，不准跟我叫爸？爸，你这么快就忘了当初那些人的下场了？不是的，爸，不，江总，我只是太爱您了，我没有别的想法，我真的只想好好做您的女儿，真的，爸，求您了，千万别不要我，我听话，我保证以后再也不在公共场合叫您爸了。我真的不知道徐楠就是表姐，我跟他道歉，我当牛做马都行，爸，求您原谅我，别赶我走。天哪，这信息量也太大了吧？难道真的是流落在外的亲生女儿？江总这反应也太冷酷了。带走，别让我再看到他碍眼。爸，你不能这么狠心，我是你从小养到大的女儿啊！我那么爱你，那么敬重你，你不能为了一个外甥女就不要亲女儿了呀！爸，求求别赶我走，我错了，我再也不乱叫了。爸，你别不要我啊！天啊，这绝对是惊天大瓜！听这意思，难道这姑娘真的是江总的私生女？就算是私生女，那身上流的也是江家的血脉啊！江总连爸爸都不让孩子叫，未免也太狠心了吧？你们想啊，这亲妈肯定是那种上不得台面的女人。江总当年一时糊涂留下的种，现在怕坏了名声才不肯相认。可孩子有什么错？他又没法选择自己的父母。江总这么做简直太有失公德了，连亲情都不顾，真是冷血。江远，收起你那套令人作呕的戏码。我舅舅顾及旧情，不屑解释，但这不代表我对此一无所知。你根本不是什么江总的亲生女儿，你只是我舅舅资助的一名孤儿。我不是，你胡说！胡说！你原名叫王允，和另外10几个孩子一起，从小就接受我舅舅的资助。小时候你们确实跟我舅舅叫爸爸，可后来你们长大了，心术却变了。有几个女孩子存了那种龌龊的心思，想做我舅舅那种女儿，甚至在外面招摇撞骗，搞得我舅舅几次恋爱都无疾而终，婚姻不顺。为了切断你们这些人的念想，我舅舅只好公开发表声明，证明自己单身无子。当初那几个心术不正的女孩已经受到了法律的制裁，也是从那时候起，我舅舅定下死规矩，从此不准你们任何人再叫他爸爸。可你呢，王允？你一直伪装的单纯无邪、不谙世事，表现的那么无助可怜，甚至骗过了我舅舅。他念在多年资助的情分上可怜你，才屈尊降贵为你写了那封入职推荐信。那天我舅舅不过是顺路带你去实习公司，你竟然拍下照片断简取义拿来招摇撞骗。我是真的把江总当爸爸的，我从小就敬仰他，我没说谎。爸，不，江总，请您相信我，我是真的想做您的女儿，我只是太依赖您了。如果不是楠楠告诉我，你竟然顶着我江玉明女儿的头衔在外面这样耀武扬威，王允，如果你真的弱小无助，我江家家大业大，绝不差你这一口饭吃。哪怕你资质平庸，只要你心术正，我甚至愿意扶你一把，让你踩在我的肩膀上去实现你的梦想。可你却把我的善意当成了作恶的筹码。可是王允，你竟然敢欺负到我最疼爱的外甥女身上，你的所作所为太让我失望了。你打着我的旗号招摇撞骗，已经严重影响到了我的名誉，我会起诉你。你等着律师函吧。江总，我错了，我真的不想坐牢，你放过我这一次吧，我以后再也不敢了，我还年轻，如果真的有了安之，我这辈子就彻底完了。徐小姐，我跟您道歉，求求您大人不计小人过，把我当成个屁放了吧，我真的知道错了。王允，别拿年轻给你的错误当挡箭牌，错了就要付出代价。在你眼里，没背景没后台的人就可以被你随意欺负随意践踏吗？当初你指使白总夺我销冠，霸占我50万奖金的时候，当初你拿菜单砸我脸的时候，你怎么没想到会有今天呢？白总，该你了。徐小姐，你看，这都是误会，我也是被那个江云给骗了。他拿了江总的照片，我哪敢怀疑啊？咱们毕竟共事1年，你是知道我的，我那都是为了公司未来的发展。其实我打心底里是很赏识你的才能的。赏识？白总的赏识可真特别啊！您的赏识就是轻飘飘取消我的销冠，把我应得的50万奖金拱手送给一个骗子，就是为了讨好甲方，在全公司面前公开对我进行批判，就因为一道40元的菜，就成了我大吃大喝、铺张浪费的罪名。白总，您这赏识的门槛可真够绝的。白总，
你的赏识可真廉价。徐小姐，我那真的都是被王宇那个小贱人给蛊惑了。我其实打心底里不是真心想要为难你的，你知道的，那时候那种情况，全公司都认为她是江总的亲生女儿，我只是个做生意的，我哪敢得罪她呀？如果你那时候早点说你是江总的外甥女，说她是假的，我肯定二话不说，当场就把她赶出公司了。我说了，你就会信吗？白总，既然你现在清醒了，我让你当着在场所有人的面说清楚，我徐楠到底配不配销冠之名，到底值不值得拿那50万奖金？配，当然配。徐小姐在公司任职这1年，业务能力非常优秀，这个销冠绝对是实至名归。别说50万奖金了，就是500万，那也不足以证明徐小姐的优秀啊。之前的都是误会，是我的失职。徐楠啊，你看现在事情也澄清了，咱们其实都是受害者。反正你那辞职流程还没走完，档案还没调走，那就不算辞职。你继续回来上班，我直接升你做销售总监，销冠的名头是你的，奖金也是你的。这50万我这就补给你，分秒必争。你看50万已经转过去了。徐楠，你就在江总面前帮公司美言几句，咱们赶紧把天悦注资的合同签了吧，这对咱们公司对你都是大好事啊！都到这种境地了，他竟然还觉得50万就能收买我，还想着天悦的合作，我真好奇他这张脸皮到底是什么做的，怎么能厚到这种地步？白总，你不会真的以为我是为了那50万耿耿于怀才取消和你的合作吧？啊，难道不是吗？当然不是。你以为我江玉明的外甥女会在意你这区区50万？楠楠持有天悦集团20%的股份，每年的分红就有几个亿，更何况徐家上百亿的财产，未来全都是她这个独女一人的。50万，她1个月的零花钱10倍都不止这些，她会在意你这点从牙缝里挤出来的奖金？白总，其实我当初有很多选择，我放弃了直接去舅舅的公司，选择从你们公司的基层做起，目的只有一个，那就是锻炼自己。原本只要我愿意，实习期一过我就能回自家公司当老板。可我这1年里是真舍不得自己一步一个脚印、流汗流血拓展出来的销售渠道和事业。我甚至曾一度不忍心丢下那个曾经在入职仪式上亲口夸我是可塑之才的领导。可现在看来，那真是我这辈子最大的错觉。可是白总，王允的事像一面镜子，让我彻底看清了你，也看清了这家公司。你不配让我为你效力，慧翔更不配成为天悦的合作伙伴。一个为了蝇头小价值就能肆意损害员工利益的企业，注定会被市场无情淘汰。还有，这50万我收下了，我并不在乎这点奖金，但这是我应得的报酬。我要的是迟来的公平。舅舅，该你了。全面封杀慧翔，记住，我要他们片甲不留。白总，不好了 ！A 客户刚刚发来律师函，要全面取消合作。白总 ，B 客户以技术违约为由发起集体投诉，要求赔偿金1个亿。白总，公司股票崩盘了，开盘直接跌停。完了，全完了。王允顶着江总女儿的头衔，在外面敛了不少不义之财，早就被他挥霍一空。最终，他因诈骗罪被判处有期徒刑10年。他本该有个向阳的人生，却被他那颗贪婪的心亲手给毁了。开启新的篇章吧。楠楠，慧翔那边的烂摊子已经彻底清算了。那1个月你受委屈了，如今天悦的大门为你敞开，以你的能力，加上你手里20%的股份，直接担任集团副总裁完全没问题，何必非要去市场部折腾？舅舅，能力不是靠职位证明的，是靠业绩。在慧香那种乌烟瘴气的地方，我能从零做到销冠；在天悦，我也能凭真本事杀出一条路。我想从市场部经理做起。市场部那帮老狐狸可不好对付，总监张建国是跟了我10几年的老人，心气高，你空降过去，他恐怕会给你使绊子。我就怕他不使绊子。如果职场没有对手，那和养老有什么区别？哈哈，好，不愧是我江玉明的外甥女，那我就等着看你这尊真神怎么掀翻市场部那座老庙。看见没？就是那个新来的市场部经理，听说是江总亲自面试直接空降的，一看就是走上层路线的。现在的社会，只要有张好脸，哪还需要什么简历？嘘，小声点，没准人家背后的关系硬着呢。张总监现在肯定气疯了，他原本想提拔自己亲信的，结果被截了胡。哎呀，徐经理来了，适应适应。刚才正忙着看几个千万级的案子，快请坐。徐经理年轻有为，以后咱们市场部可就全靠你这位高才了。不过啊，我有句话得提醒你，天悦这种顶尖集团可不比你以前待过的那些野鸡小公司，这里规矩多，压力大，每一个方案背后都是上亿的流水。徐经理要是有什么不适应，或者觉得太累想回家休息，随时跟我说，别硬扛。谢谢张总监关心。对我来说，压力就是最好的动力。我这人适应能力还不错，尤其是对那些规矩多的地方。至于业务，咱们以后业绩见真章。哎，徐经理，您看，这是今年丢掉的第3个千万级订单了，就卡在最后的审批环节。
这上面盖了12个章，怎么还有4个签字没签到？徐经理，这就是咱们市场部的规矩，哪怕是个改字儿，也得张总监签。张总监签完还要去各处市流转，光是等这些领导出差回来，半个月就过去了。客户那边都催疯了，直接说天悦的节奏像80岁的老大爷，转头就签了济贫公司。规矩是用来创造效益的，不是用来埋葬订单的。把所有环节整理出来，我要精简。这次叫大家来，是为了讨论有关公司流程的问题。徐经理，你才来市场部几天，还没学会走路就想跑了？天悦集团能稳坐海头交臂这么多年，靠的就是这套严丝合缝的规矩。你现在想改，是想拆了天悦的招牌吗？张总监，我请问您，规矩是为人服务的，还是人为规矩服务的？根据这份方案，原本需要8个环节的审批流程将缩减至3个，之前签字就要半个月，现在只要48小时。请问张总监，客户的耐心和瞬息万变的市场，能等我们那半个月的公章旅行吗？小姑娘，说话别这么冲，咱们这些老伙计在天悦干了10年20年，吃过的盐比你走过的路都多。江总坐镇这么久都没说要改规矩，你刚从外面飞过来，急着立什么功劳？正因为江总信任我，把我放在市场部经理的位置上，我才要对公司的每一分钱负责。这个方案我已经亲自去总裁办跟舅舅，也就是江总详细汇报过了。江总已经签字批准，该方案即日起在市场部先行试点，谁有异议可以直接去找江总谈。徐经理手段果然高明，既然江总点头了，那我们就拭目以待。张总，您真要把那个实质性地标招商的活扔给他？那可是个硬骨头。何止是硬骨头，盛世集团那边为了这个标，已经暗地里筹备了半个月，全是顶尖团队。派一个空降兵带2个职场菜鸟，想在3天内翻盘。要是搞砸了，江总那边搞砸了更好，正好名正言顺的去江总那儿告一状，就说他年轻气盛，强行推行改革，导致重大项目流产，这叫捧杀，懂吗？徐经理，要不咱们算了吧，这根本就是不可能完成的任务。盛世集团准备了半个月，光调查报告就有200页，我们只有3天，连调研都跑不完。是啊，徐经理，张总监摆明了是想看我们在这儿熬干血，最后去甲方那儿丢脸。这世界上没有什么不可能。盛世的优势是时间，我们的优势是创新。他们的方案我看过了，走的是传统商业地产的老路子，我们要出奇制胜，重点突出全场景智能化和零碳绿色环保，这是盛世方案里的盲区，也是这次招标最看重的风向。哎呦，徐经理还忙着呢，这年轻人就是有干劲儿。不过啊，工作是公司的，身体可是自己的。要是实在困难就直说，招商这活水深，你刚来摸不着门路也正常，别硬撑。年轻人嘛，还是要学会量力而行，免得最后下不了台。谢谢张总监关心，这点工作量还谈不上硬撑。方案后天上午9点准时交到您的桌上，至于能不能下得了台，到时候看结果就行。好，有志气，那我可就等着徐经理的精作了。楠姐，你看他那样子，摆明了等着咱们栽跟头呢。那就让他等，等来的只会是我们的庆功宴。综上所述，我们盛世集团将延续以往的经典欧式装潢，确保每一寸空间都透着尊贵与奢华。听见没？盛世走的是最稳妥的尊贵路线，徐楠想靠那几个新鲜刺翻盘，简直是异想天开。感谢盛世集团的分享。下面请天悦集团市场部经理徐楠上台展示。如果招商只谈地段和奢华，那是对这个地标建筑的浪费。天悦给出的方案不是建筑，而是智慧生命的延伸。我们引入了全场景智能化管理系统，每一块玻璃幕墙都集成了太阳能光伏组件，这将是海城首个实现碳中和运行的地标。这理念领先了行业起码10年。徐经理，你的方案让我看到了未来建筑的方向。天悦果然人才济济。这不仅是商业的胜利，更是情怀的胜利。我就说我这个外甥女不简单吧，3天时间从无到有拿下地标招商，你们当初谁不信？现在打脸疼不疼？徐经理果然厉害，是我老张眼瞎，小看你了。这不是我一个人的功劳，是小林、小王他们跟我通宵拼命的结果，是整个团队的努力。我初来乍到，以后市场部的大方向还要靠张总监多多指点。客气了。张建国，我知道你的敌意没消，想要把我当成眼中钉，那也得看你有没有那个本事扎得动。徐经理，按照您精简后的流程，这笔合同从起草到法务审核只用了3小时，客户那边都惊呆了，说从没见过天悦这种速度。是啊，楠姐，现在大家不用把时间耗在无意义的签字流转上，效率提升了起码1倍。大家私下都说您这改革是真动了真章，效率高了，大家才能准点下班。去吧，把剩下的项目也按新流程走。张总，盯到了。这几天徐楠下班后，经常去南街那家咖啡馆和一个年轻男人见面，两人对着电脑交头接耳，有时候一待就是几个小时。这男的是谁？打听清楚了，叫陈默，是个名不见经传的小建筑师。听说那个地标方案里的智能化模块就是他提供的技术支持。一个小姑娘家，深深半夜和男人私会讨论方案，这哪是讨论方案啊，分明是身体交易嘛。
您的意思是？把消息放出去，就说徐楠那个惊艳全场的方案是靠美色从陈默那儿换来的内幕，顺便暗示一下，他为了中标可没少下功夫。我要让他这刚竖起来的威信彻底烂在阴沟里。听说了吗？市场部那个徐经理，那个地标方案根本不是他自己做的，是他跟盛世挖过来的陈建筑师搞暧昧换来的。怪不得呢！我说她一个小姑娘怎么可能赢得了盛世集团那种老牌团队？原来是有这种深度交流的内幕啊！看着挺清纯，手段倒是真野。背后议论别人，就是天悦引以为傲的企业文化吗？徐经理，我们就是随口，有时间研究别人的私生活，不如研究一下这个季度的 KPI。如果下次再让我听到这种毫无根据的臆测，你们可以直接去人力资源部领结算工资了。对不起，徐楠，公司里的那些风言风语我听说了，都怪我。明明是正常的方案讨论，却给你添了这么大的麻烦。陈默，这不怪你。有些人看不得阳光，自然就想把别人也拉进阴暗里。可是这对你的名誉影响太大了，要不我去跟江总解释一下。清者自清，没必要为了这些无聊的谣言动气，那只会让躲在背后的人得意。但这笔账我记下了。张建国既然喜欢玩阴的，那我就得让他明白，造谣也是要付出代价的。匿名举报，生活作风有问题，利用职务之便谋私利，这帮人真是吃饱了撑的。查过彻查，查出来谁在背后嚼舌根，立刻开除，全行业封杀。舅舅，别急，现在开除几个人，只会让大家觉得我是心虚灭口。这种脏水得在阳光底下晒干。楠楠，这都闹到董事会去了，你还要忍？谁说我要忍？我要召开全体员工大会，他们不是喜欢听八卦吗？那我就请全公司的人听个够。我知道这段时间大家对我这个空降经理有很多好奇，甚至有人匿名举报说我的方案是靠色相换来的。没关系，你们可以质疑我的能力，甚至可以不服我的改革，但你们绝不能侮辱我的人格。刚刚发给大家的是这个地标方案诞生的72小时监控，这里有每一份数据的出处，有每一张图纸的演变过程。如果美色能换来通宵达旦的逻辑推演，那你们太高看美色，也太低看职场。为了避嫌，我请陈默建筑师本人到了现场。方案中被造谣者称为内幕的智能化模块，是基于我个人3年的研究成果。徐经理不仅提供了核心应用场景，甚至指出了我算法中的一个逻辑漏洞。在这个方案里，我只是一个协助实现者，徐楠经理才是真正的灵魂画家。真相就在这里。如果谁还有疑问，欢迎现在站出来提问，我一一解答。如果没有，就请各位管好自己的嘴巴。天悦的奖金是发给创造价值的人，不是发给长舌妇的。张总，这次踢到铁板上。闭嘴！张总监，看您刚才在会议里挺沉默的，是对方案还有什么疑惑吗？徐经理说笑了，真相大白，我自然是替你高兴的。是吗？那希望能借张总监吉言，以后公司里这种阴暗角落里的老死能少一点。躲过一劫又怎样？徐楠，咱们的日子长着呢。徐小姐，那场地标招商会，你确实让我印象深刻。但我不得不说，天悦这种家族企业的基因，注定容不下你这种级别的野心。来盛世吧，3倍年薪，副总裁职位，外加总公司2%的股权权地，在海城，盛世才是你真正能施展才华、俯瞰众生的舞台。林总开出的条件确实让人心动，但我想您误会了一件事，我要的从来不是舞台。哦，天悦不仅是我舅舅江玉明一辈子的心血，更是我的家。哪怕他现在还有瑕疵，我也只会亲手修理他，而不是弃他而去。谢谢您的赏识，我不会离开。徐小姐在商言商，拒绝盛世的橄榄枝，往往意味着你选择成为了盛世的绊脚石。林总，这么急约我出来，不怕被江玉明的人看到？张总监，你在天悦干了10年了吧？兢兢业业守着那个市场总监的位子，结果呢？一个小丫头空降过来，半个月就把你这个老人比下去了。江玉明任命他侄女，根本不顾我们这些老员工的感受。只要你帮我把徐楠弄走，盛世市场总监的位置就是你的，年薪翻倍，配车配房。在盛世，我绝不会让这种空降兵的戏码发生在你身上。林总，此话当真？您可是盛世的掌舵人。盛世从不亏待朋友，只惩罚敌人。你要的晋升，你要的尊严，江玉明给不了，我给。张总，遇到什么喜事儿了？看您这红光满面的。李姐，咱们的机会来了。您是说徐楠？江玉明不义，就别怪我不仁。既然那个徐楠觉得这儿是他的家，那我就亲手把这个家给拆了。我等会儿给你个 U 盘，你去考一份天悦核心客户名录给我。这50亿的项目是天悦的命脉，绝对不能出任何差错。小林，核心成本核算和智能化模块的数据，除了我们3个，不能让任何人接触。放心吧，楠姐，所有的底稿我都锁在保险柜里，电脑也是断网操作的。楠姐，要是这次能中标，咱们在天悦可就真的彻底站稳脚跟了。看张建国那帮人还有什么话说？还没到庆功的时候，越是关键时刻，越要防备那些躲在暗处的眼睛。好了，今天就先到这里吧。
都回去休息吧。徐楠，别怪我狠，要怪就怪你舅舅太偏心。这50亿的项目就是你的葬礼。徐经理，你给我解释清楚，盛世集团早晨发布的未来制程方案，为什么核心数据、设计理念，甚至连容积率算法都跟我们的如出一辙？是啊，那可是咱们熬了半个月的命根子。徐经理，这项目一直是你带人在秘密筹备，除了你，谁还能把这些数据打包送给林昊天？黄董理解，既然是我亲手打磨的方案，我有什么理由去毁掉它？我怀疑公司内部出了内鬼。徐经理，这话可不能乱说，在座的都是跟了江总10几年的老员工，谁会自毁前程？我看啊，是你自己防范意识太差，或者是你的所谓创新根本就是抄袭盛世，结果被人家抢先发布了吧？够了！内鬼的事儿，我会亲自让稽查部查个水落石出。但眼下投标只有10天了，楠楠，你实话告诉我，10天时间，你能推翻重来，拿出一份全新的能压过盛世的方案吗？能。不仅能拿出新方案，我还要让抄袭者在投标现场自食恶果。好，我相信你。徐经理，离投标只剩不到1周了，把之前推倒了半年的商业模式全部推翻重来，咱们真的能行吗？盛世拿走了我们的旧数据，他们肯定以为我们会在这条路上死磕，所以我们要破釜沉舟，背水一战。这次我们要做的不是比盛世更好，而是和他们完全不同。我们要把文化、艺术、商业融合在一起，做一个有韧度的城市空间，而不是冰冷的购物盒子。建筑就应该有温度，而不是冰冷的钢筋水泥。徐楠，你的理念很大胆，但我喜欢。陈默，谢谢你，这种时候还愿意主动加入进来。要是没有你的专业知识，我真不知道该怎么办。能和你并肩作战是我的荣幸。我有一个新点子，之前的文化床廊如果加上你说的智能化投影，整个空间就活了。好，就按你说的办。有你在，我就有底气。张总，看他们这架势，好像真的在搞什么大动作。要是10天后他们真拿出了新方案，咱们在林总那边可不好交代。10天重做50亿的项目，做梦呢！就算陈默那个天才帮他，也不过是垂死挣扎。我要做的是让他在投标现场连开口的机会都没有。小张，上次我委托你帮我调查会议室的监控，你调查出来了吗？调查出来了，可是徐经理，这好像是张总监。查过那台服务器的访问日烙，看看那个时间点谁动了核心加密方案的底层数据吗？访问权账号是张总监的。徐小姐，你要的东西全齐了。这是张建国在那个咖啡馆和盛世集团林昊天见面的照片，角度很刁。这是最硬的证据。就在泄密后的第2天，张建国的一个海外关联账户里多了一笔500万的不明收入，汇款方是一家空壳公司，背后的实际控股人就是盛世集团。500万，张建国，你为了这点钱就把跟了15年的老东家卖了个底朝天。徐小姐，需不需要我现在就把这些东西捅出去？不，先不要打草惊蛇，让他先得意几天。等投标大戏落幕，我要让他亲眼看着自己怎么从云端掉进地狱。楠楠，真的是张建国，他可是从天悦还没上市就跟着我的老陈了。这15年我自问待他不薄，股份、分红、尊重，我什么都没缺过他。舅舅，人心隔肚皮，在翻倍的年薪和盛世许下的总监位置面前，15年的感情对他来说，或许只是一块过期的筹码。是我看走眼了，引狼入室。楠楠，这件事你全权负责，放手去做。不管牵扯到谁，舅舅都支持你，一定要把这个毒瘤给我彻底剜掉。您放心，天悦的家法，他迟早要领。徐经理，离投标可就剩最后2天了，怎么还有空去江总那儿喝茶？方案要是做不出来，趁早说，我好歹能帮你在江总面前求求情。张总监费心了，我的方案不仅做好了，而且绝对会给你一个巨大的惊喜。是吗？那我可真得拭目以待了。这场仗不只是为了拿项目，张建国，准备好迎接你的结局了吗？徐小姐，听说你们天悦这10天连灯都没歇过，真是辛苦了。不过有些事情不是靠勤奋就能弥补天分的。林总，庆功宴的香槟别开得太早，小心一会儿酒没喝成，倒是先呛着了。嘴硬是没用的，咱们会场见。如果刚才盛世给出的方案是一个冰冷的商业帝国，那天悦给出的就是一个有灵魂的城市共生体。我们彻底放弃了圈地建房的旧思路，通过地下空间的模块化平移，不仅巧妙解决了困扰这片区域10年的交通拥堵，更在楼体中心插入了3层非文化艺术空间。这种把建筑与城市功能高度融合的理念，盛世那个方案瞬间的死气沉沉。经过评审团一致讨论，天悦集团的方案让我们看到了城市发展的另一种无限可能。恭喜天悦，你们以全票通过，成功中标。不可能，绝对不可能！10天时间，你们怎么可能拿出这么完美的方案？你们之前的数据分明是……林总，这个世界上没有什么是不可能的，
只要你足够努力且守住底线。赢了，但这只是第一步，该清理门户了。这场胜利属于每一个流过汗的人，但不属于背叛者。今天的庆功会开始前，我们要先清理一下天悦内部堆积已久的垃圾。这个 U 盘里是张建国窃取资料的证据，等一下就会发送到大家的手机上。张建国还有什么话说？天哪，真的是张总监，他竟然真的卖了公司的命根子！亏他平时还口口声声说自己是老陈，原来这15年都活到狗肚子上面去了。张建国，我待你不薄，这15年天悦哪一点亏待了你？你竟然敢联手盛世来挖天悦的根！我宣布，即刻开除张建国，剥夺其所有期权。法务部立刻报案，追究其刑事责任及给公司造成的所有经济损失。徐经理，徐总，我错了，我真的是鬼迷心窍。林浩天说，只要我帮他这一次，他就能让我当盛世的副总。我是一时糊涂啊，求您看在我为天梦辛辛苦苦干了15年的份上，放过我这一次吧。我老母亲还病着，我不能坐牢啊。张总监，当初你指使李姐散布谣言，想毁掉我名誉的时候，你怎么没想过放过我？你趁着深夜拷贝方案，把我们团队几十个人的心血当成投名状送给盛世的时候，你怎么没想过这15年的情分？天悦不养叛徒，更不养你这种当面一套背后一套的小人。你不仅要被开除，还要为你造成的公司风险承担全部法律责任。楠楠说的对，天悦能有今天，靠的就是诚信和原则。背叛公司、出卖同僚的人绝没有好下场。保安，带走。徐总好。大家各就各位，危机过去了，接下来的招标收尾工作1分都不能差。这丫头天生就是吃这行饭的，原则问题上，她比我还要手硬。徐总，这是阳光花园和翠景园业主的联名投诉信。这2个小区是10年前的项目，最近由于电梯频发故障，业主们已经连续3天堵在咱们大楼门口了。查清楚了吗？10年前天悦的工程质量不至于烂成这样。查到了。当时负责这几个项目的副总叫赵建发，私自更换了劣质建材，连电梯都用的是2线翻新机。那老家伙3年前就退休了，留下一堆烂摊子让我们背锅。徐总，我劝你别深挖，这事儿要是翻出来，得动用集团的应急储备金。我算过了，彻底整改起码要2个亿，太不划算了。王总，2个亿换几千户业主的安稳，你觉得不划算？徐总，你是刚上任，得看 KPI 呀。我的建议是，每户赔个几千块慰问金，把那几个闹得凶的带头人安抚好。大事化小，房子都过保质期了，法律上也难为不了咱们。王总，法律是底线，但不是天悦的上限。这些房子是老百姓攒了一辈子的积蓄，甚至是几代人的活命钱。墙体开裂，电梯失灵，我们怎么能拿人命开玩笑？徐总，你这是意气用事。商场不讲良心，讲的是盈亏平衡。钱没了可以再赚，良心要是没了，多少个亿都买不回来。天悦的招牌如果不值这2个亿，那才是最大的损失。通知工程部，半小时后跟我去现场。大家冷静一下，你们天悦的人终于敢露面了！看看这墙，看看这电梯，我孙子前天被关在里面半小时，吓得现在都不敢出门。你们这跟谋财害命有什么区别？对，我们要退房，我们要赔偿。大叔，各位邻居，我是天悦集团新任副总裁徐楠。对于大家遭受的惊吓和损失，我代表公司向大家道歉。你就是那个在电视上说要搞温度建筑的徐总？是我。大叔，您放心，我徐楠在这里向大家郑重保证，不论之前是谁的错，现在天悦负责到底。我们会启动全方的质量整改，该修的修，该换的换，直到大家满意为止。徐总，我们相信你，你是个好官，你一定要为我们做主啊！记录下来。第一，立刻联系电梯厂家，24小时内进场更换全新进口电梯。第二，聘请第三方结构检测机构对所有裂缝进行加固处理。第三，所有的费用由集团副总裁办公室专项划拨。徐总，王总那边肯定会去江总那儿告状的。如果舅舅怪罪，我一力承担。如果连业主的命都护不住，我当这个副总裁还有什么意义？这一仗不关乎盈亏，只关乎担当。从今天起，天悦的每一个地基里都要埋进良知这2个字。你看，阳光花园的整改方案公示了，全是顶配材料。徐总这波操作，咱们公司形象瞬间拔高了几个档次。好名声是有了，但听说董事会炸了，2个亿啊！咱们今年的年终奖估计悬了。胡闹，简直是胡闹！江玉明竟然由着这丫头胡来，2个亿说撒就撒，这天悦还姓不姓江了？他这是拿咱们的血汗钱买他自己的名声。今天这董事会非得让他把嘴里的肉吐出来不可。张总，徐楠这是在败家，那是2个亿，不是200块。
那些老小区已经过了保质期，哪怕打官司，咱们也不一定会输。他倒好，大手一挥，全额整改，这样下去，天悦迟早被他败光。是啊，徐总这是为了博公众好感，拿公司的利益当投名状呢。年轻轻的不学好，光学会花钱买名声了。王董，楠楠做得对，天悦能从一个小门面做到今天，靠的是信誉。如果我们的业主连住进自家房子都要担心生命安全，那我们赚回来的每一分钱都沾着血。赚再多的钱，如果没有命去花，有什么意义？各位董事，我知道在生意人眼里这2个亿是纯亏损，但我请各位算另外一笔账。如果这墙塌了，或者那电梯真的坠落了，出了人命，我们要赔多少钱？是法律上的赔偿金，还是几百家媒体日以继夜的口诛笔伐？天悦的声誉损失是可以用金钱衡量的吗？一旦品牌垮了，我们要花多少个2亿才能赢回客户的信任？这2个亿，我们不是在扔钱，我们是在买天悦的良心，买千万业主的安心。只要业主觉得住得稳，天悦的牌子就永远倒不了。这笔买卖，我认为值。说得好听，徐楠，如果这次整改导致年度财报缩水，导致股价变动，你拿什么负责？如果真的有那一天，我引咎辞职，并用我名下所有股份抵靠损失。楠楠，你今天这番话让我想起了我创业第1年，那时候我也赔过一笔大钱，就为了不坑合作伙伴。舅舅，我知道王董他们不会罢休，保守派和改革派的争论才刚刚开始。别怕，只要心是正的，路就窄不了。徐总，外界一直有种声音说您在公司股价变动期豪掷2亿整改老小区，其实是一场精心策划的高端作秀，本质是为了给新楼盘造势。对此您怎么看？这记者问的真堵，看徐总怎么接。接不好就是商业欺诈，接好了就是神来之笔。如果所谓的作秀能让几千户老百姓住上安全的房子，能让摇摇欲坠的电梯恢复正常，那我愿意带着天悦一直秀下去。比起虚伪的公关稿，业主手里的房证才是沉甸甸的信任。天悦卖的不是钢筋水泥，是安居乐业。各位，由于今天到场客户太多，请大家有序排队。徐总，神了，真是神了！徐总，我这3个侄子买房，我只认天悦，你们连10年前的房子都负责到底，我们买的放心。徐总，数据出来了，咱们整改确实花了2个亿，但品牌增价导致的新盘销售额直接比预期翻了3倍。刚刚第三方机构评估，天悦的品牌无性资产至少提升了20个亿。这丫头眼光竟然看得这么远，哎呀，看来咱们是真的老了，这钱花的确实值。竟然搞了这么个名堂，徐楠，算你狠，用2个亿买人心，这招釜底抽薪玩得漂亮。林总，咱们城南的项目被他们挤压的几乎卖不动了，业主们都在拿天悦的整改方案要求咱们也……做梦！我林昊天的钱不是白用的。既然他喜欢玩名声，那我就从根子上让他名声扫地，启动那个计划，我不会让他得意太久的。徐总，大获全胜，您该休息了。赢了口碑和市场只是第一步，林昊天那种人亏了这么大一笔，绝对不会善罢甘休。徐总，不对劲，最近3天咱们公司的股票交易量比平时放大了5倍，而且这些买单非常碎，分布在几百个不同的账户里，正在疯狂吸筹。这不是散户行为，这是典型的恶意收购。这些碎单的资金流向最终都汇聚到了几家海外空壳投资公司。海外公司？那咱们查不到底细啊？不用查底细，在海城除了林昊天那个疯子，谁还敢这么大胃口想吞掉天悦？他这是想在2级市场玩釜底抽薪。舅舅，别看报纸了，出大事了！有人在悄悄吸除天悦的股票。您看，这几天的吸除速度非常恐怖，有人想通过2级市场绕过监管，直接拿走天悦的控制权。吸从会是谁？在海城能动用这种体量资金的5个指头都能数得过来。除了林昊天还能有谁？他上次在地标项目上亏了底调，这是想跟我们玩命了。就凭他，天悦是我一手创立的，经历了多少风浪，他想夺就夺，我的股份占比在那儿，他拿什么跟我斗？舅舅，这次真的不能大意。根据我的调查，林昊天明面上已经通过几家关联公司拿到了15%的股份。最关键的是，我收到消息，王董和刘董他们那几个老股东最近频繁出入盛世集团的会所。你是说他们几个被买通了？人心难测，如果那几位董事联手倒戈，再加上林昊天手中的筹码，他们在下周的股东大会上完全有能力发起罢免您的提案，强行夺取控制权。15年的老兄弟，真的会为了钱卖了我？舅舅，商场如战场，既然林昊天发动了总攻，那我们也得亮剑了。林总，江总毕竟对我们不薄，这样做名声上怕是不好听。名声？天悦上次那2个亿的整改款可是从你们兜里掏出来的，
江玉明老了，现在又被那个乳臭未干的徐楠牵着鼻子走，你们还指望他带你们发财？只要在股东大会上点头，你们手里的股份我按市价2倍溢价收购，到时候我做主，你们依然是董事。林总说话算话。盛世什么时候亏待过朋友？江玉明、徐楠，我要让你们亲眼看着你们引以为傲的天悦是怎么改名姓林的。我宣布，盛世集团及其关联方已合法持有天悦集团15%的股份。鉴于天悦近期决策失误频发，我正式提议召开临时股东大会，重组董事会。完了，连王董和刘董都发声明支持重组了，这是要变天啊！你看股价没？开盘直接跌停。听说好几家合作银行已经停了我们的信贷额度，再这么下去，下个月工资发的出都成问题。干了这么多年，头一回见公司乱成这样，这楼都要塌了。江玉明已经老了，他的思维还停留在上个世纪。近期的整改方案浪费公款，思想僵化，他已经完全不适合领导天悦了。只有我林浩天做主，才能止住股价颓势，带领大家走向新的辉煌。江总，不是我们不讲情面，现在天悦市值蒸发了1/3，银行那边天天催债，为了公司着想，你还是主动辞职吧，免得待会儿股东大会上大家闹得太难看。王德才，你摸着良心说，天悦有今天是谁的功劳？当初你欠了一屁股债是谁帮你还的？现在你勾结林浩天反过来咬我。哼，江总，商场不谈良心，只谈盈亏。你那一套良心房企的戏码救不了股价，我们得为自己的钱包负责。你们这群吃里扒外的叛徒！王董，2倍的溢价确实诱人，但林浩天那种过河拆桥的人，你真的觉得他入主后会留着你们这些老功臣？这就不劳徐副总操心了。舅舅，别跟他们吵，现在吵架解决不了任何问题，只会让他们看笑话。我们还有机会，只要能在股东大会表决前找到能够覆盖银行缺口并稳定股价的战略资金，林浩天的15%就是个笑话。现在全海城的银行都在看林浩天的脸色，谁敢给我们投钱？银行不敢，不代表所有人都不敢。徐总，资金链最多只能撑48小时了，而且林浩天刚才又买通了媒体，说我们要申请破产保护，他这是想彻底压垮我们的心理防线。刘行长，咱们天悦和贵行合作了10年，这次只是短期的流动性困难。什么？盛世集团已经和你们谈了战略合作？喂，徐总，又有3家投资机构回信了，他们说盛世林总发了话，谁要是敢在股东大会前给天悦投钱，就是跟盛世死磕。徐总，股东大会就在明天了，股价再跌下去，咱们连反购的机会都没有了。再去联系，我们一定要拉到投资，只要能撑过明天，也要去试。实在不行，我就只能去找他了。赵伯伯，求您救救天悦，林浩天恶意吸筹，勾结董事会，现在天悦的资金链已经到了崩溃的边缘，我们快撑不住了。像，太像了，你这副倔强的脾气，跟你爸爸当年一模一样。楠楠，你爸爸当年对我有救命之恩，没有他就没有今天的赵氏创投。你的事儿就是我赵某人的事儿。说吧，要填平林浩天的那些窟窿，拉回天悦的股价，你需要多少钱？只要能稳住明天的股东大会，我有信心让林浩天血本无归。徐总，赵总的20亿资金到账了，第一笔5亿已经砸进2级市场，把那几个恶意砸盘的散户全部吞了。涨了，封死涨停了！那几家之前摇摆不定的投资机构看到赵总入股，刚刚全部发来公函，宣布坚定支持江总。公司群里炸锅了，大家都在传咱们背后有顶级财团坐镇，人心稳住了。光有钱还不够，我要让他这辈子都翻不了身。小林，把那份关于林浩天操纵股价、贿赂王董他们的完整证据链打包，立刻通过我们的法务渠道实名举报给证监会。明白？让他彻底出局。谁投的钱？到底是谁在最后关头救了江玉明？查，给我查！林总，是京海的赵氏创投，赵万三亲自签的字。咱们在外围的那些空壳账户，刚才全被证监会锁定了，说是涉嫌异常交易。赵万三，那个老怪物怎么会查到这种小事？徐楠，他给我打电话干什么？林浩天，你没想到吧？你以为在这个世界上有钱有权有阴招就能为所欲为？徐楠，算你狠！你竟然能搬动赵家，但你别得意，我手里还有15%的死筹，加上那几个倒戈的董站，明天的股东大会鹿死谁手还不一定。鹿死谁手？林总，你是不是忘了这天底下除了钱还有王法？看看我刚发给你的邮件，你私下划拨盛世公款给王德才，利用内幕消息恶意操纵天悦股价的账目全部视频交给证监会。你徐楠，你这个疯女人，你阴我！这不叫阴你，这叫以其人之道还治其人之身。当你躲在阴暗角落里用下三滥手段捅上天悦的时候，就该想到会有被阳光灼死的一天。楠楠，你比你爸爸当年还要果决。
这一手举报直接废了林昊天的保决权，就算他手里有再多股份，被证监会立案调查期间，他也动不了天悦一根汗毛。舅舅，这只是切断了他的手脚，明天就要开股东大会了，王董那几个老狐狸肯定会垂死挣扎。我们要的不是险胜，是彻底的清场。好，那明天就让全海城的人看看天悦到底是谁的天下。江总，时间到了，根据现有的表决份额，我和王董、刘董等几位董事手中的股份已经超过了45%。今天的罢免提案，你觉得你还能躲过去吗？江总，为了公司，您还是体面点吧。王董，表决前我想请大家见见天悦的新战略合伙人赵氏创投的赵万三先生。赵氏注资20亿，不仅是为那20%的增长股份，更是为了守护海城商界的规矩。赵氏创投，那可是金海的巨头啊！有这笔钱入场，天悦的负债率直接归0，林昊天的股份被稀释了。就算有注资又怎么样？罢免提案看的是现有的席位投票。王董事，动手！既然林总谈规矩，那我们就谈谈法律。这是林昊天非法套取盛世公款，恶意操纵天悦股价，以及在座某几位董事勾结的实证。证监会半小时前已经正式立案，依照公司法，涉嫌案件的股东表决权将被强制冻结。不可能，这不可能，不可能！我明明已经赢了，我手里的筹码比你多，我花了那么多钱。徐楠，你赢我！林昊天，你输就输在你以为在这个世界上所有人都像你一样，为了利益可以出卖一切。这个世界上还有比钱更重要的东西，那就是良心和道义。天悦能有今天，靠的不是阴谋诡计，是每一个天悦人的真诚和付出。你想吞掉天悦，那是想吞掉成千上万个家庭的指望，我们绝不答应。支持江总，我们要的是稳健经营，不是这种赌徒。支持江总，支持徐总，天悦加油！林先生，跟我们走一趟吧。楠楠，这几年风风雨雨，舅舅看着你从一个受了气还要自己想办法的小销冠，变成了能独当一面的女将军。舅舅老了，精力跟不上了，这天悦以后就交给你了。我相信你一定能带领天悦走向比我那时候更辉煌的未来。舅舅，您放心，我一定不会辜负您的期望，更不会辜负所有天悦人在这场保卫战中给我的信任。天悦的名字在我手里只会更响亮。当初林昊天闹得那么凶，大家都以为天悦要完了，多亏了徐总。现在内部整顿了，那些蛀虫被清理得干干净净，咱们干活都有劲儿。各位同事，天悦刚刚经历了一场生死考验。今天我站在这里，不是要跟大家谈下个季度的利润指标，而是想谈谈我们为什么存在。从今天起，天悦的使命不再是赚了多少个亿，而是建了多少好房子。我宣布正式设立天悦安居基金，首批注资5亿，专项用于帮助低收入家庭解决住房难题，并对我们所有老旧项目进行终身维保。未来的天悦要做一个有温度的企业，做一个有良心的企业。钱我们要赚，但我们要赚得干干净净，赚得有尊严。我们要做的是对社会有贡献的企业，我们要让每一个住在天悦房子里的人都能感受到家的温暖，而不是钢筋水泥的冰冷。徐总，你说的太好了，支持徐总做有良心的天悦人。舅舅，你看，那里灯火通明的时候，就是我觉得最有成就感的时候。那是你的功劳。现在的天悦不仅是海城的脊梁，更是很多人的港湾。曾经我只是想拿回那50万，想求一份公平，没想到这份公平最后变成了照亮更多人的光，未来肯定会更好。